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陈境未曾磨，今日分明虚口息。谁无念，谁无声？若实无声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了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镜无眼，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贫则身长披履壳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。宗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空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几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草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然惹。曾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僧家。却即安居时潇洒，觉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受虚空，视力尽见还坠。招得来生不如意，增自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立地他终不竭。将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窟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，须是持。如来宝藏清踪迹，不求真，不断妄。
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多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，并亦然。还如睥睨而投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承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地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，非但空虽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支节，三奇劫。一切数句非数句，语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不可赞，体若虚空勿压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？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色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敕曹溪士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遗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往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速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单谈林无杂树，欲觅深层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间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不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遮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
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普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觉虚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亦小孩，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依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虚还数在。机逢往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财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中不坏。永失犯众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大。只知犯虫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虽深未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僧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驾真容蛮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化甚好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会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老栓一马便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是灵红茶的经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元奖，500灵官紧随跟，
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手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修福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会汉，王两邪魔化为尘，收持劫内取入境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十叩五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，哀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明，愿将以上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回无向于形大德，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祈息，求战争止息，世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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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大家，各位点燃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晚安。感谢师妮为我们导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江老师晚安，优秀前贤们晚安，红坛主晚安，林前贤晚安，江老师晚安，你很优秀的前贤啊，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坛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感恩5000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林爸爸呢？晚安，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江组长晚安，何前贤晚安。